母猫打了个喷嚏，不料却生出了一个小猫。当它转头发现的时候，把自己都看懵了。不过让它更惊讶的，明明自己长得如花似玉，人称金豆豆，而生出的孩子却是个黑不溜秋的宝宝。猫妈很郁闷，躺在床上看着这只一点也不像自己的孩子，她陷入了沉思之中。但是猫爸却很开心，当他看到孩子长得和自己一样都是大老黑，确认过眼神后，他露出了诡异的笑容。主人把小奶猫称了一下体重，居然整整80克，堪称巨婴儿童。当爹之后的猫爸果然变得越来越顾家了。你看他为了给妻子补身体，竟然勤快地去捉小鸡。众所周知，女人坐月子是很辛苦的，少不了要炖鸡汤。无奈猫爸是个小短腿，你看他扒拉着那3厘米的小短腿，忙活半天却连根鸡毛都没摸着，急得他满头大汗的在那里直喘气。主人看到又搞笑又可爱。猫爸是个大暖男，每天都过来陪伴妻子和孩子，他事无巨细地照顾着自己的妻儿。不过当小猫长到第5天后，却越长越好看，你看这颜值简直逆天了。但是猫妈心里却始终无法接受这个孩子，你看他睡觉的时候还把宝宝当垫脚石。猫爸很心疼孩子，亲自给他们叼来被子，希望妻儿不要着凉感冒了。真是一个好男人。因为是独生子，夫妻俩都很疼爱他，尤其是猫爸，每天都陪伴孩子成长，一刻钟也舍不得分开。有了爸爸妈妈的照顾，很快小猫咪就长大了。1个月后，小猫咪还会自己动手捉小鸡了。为了让妈妈能喝上鸡汤，它每天都勤快地捉小鸡。但是和大多数的小朋友一样，小猫咪自小就喜欢抱着手机玩游戏，放学回家连作业也不做，这可把猫夫妻愁坏了。看来育儿的难题，人类和动物界都是一样的。满月后的小猫咪迎来了第1次洗澡，个人形象很重要，所以主人要给它好好打扮一番。不过这却是一只非常乖巧懂事的小猫咪，全程都没有闹脾气，一直乖乖地配合着主人。但是让主人差点没笑岔气的是，这2公分的小短腿完全就是遗传了猫爸的基因，难怪猫爸那么疼爱自己的孩子。虽然孩子长得不像自己，但是猫妈和丈夫的感情却一直很好，经常一家3口在一起共享天伦之乐。